大家好，我是千鸟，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《刺客教条：枭雄》。今天呢，继续征服吧，先把新民区整个征服起来，再看看要去收集照片的地点再说。不晓得今天能不能把新民区征服完毕。哇，刚开始就引发了不少注意力。一招所剩不多了。似乎会有一点吃力。还没有引到其他人吧？啊，没有，钻进来喽！应该会走过来吧，印象中他会走到这，不会。等着从后面。这样先释放了两团。Everything will be all right. Thank you. 这还是在外面哦，那我好像也不必要硬是跟这里的人起冲突。回团，我是不是出来的太早了？他们好像在里面。看起来这两个久等的还是要做掉才行。
us grown-ups. I like your style, lady.是这边吗？我看这个地方。 开车子去哪了？ 他为什么要停开着？啊，这边怎么了？原来是劫持货物啊！ 撞翻，存。 比较好的地方发现就比较有优势了。我想它在这上面，我不能走，我不能进去，我进去就爬不上去了。这个鞋子防滑性也太强了。 帮派童工，正念骑士，太好了，没有右拐，也不是右拐，那个叫什么？追捕，右拐还得了？从这边开始吧。 被捕获了黑鸦帮种，有点太远，对，我忘记要补消耗品。还没有飞刀，实在是事情各种难做。 啊，飞刀补满呐！
这个升级一下，虽然好像也没什么用。城市之钥。我觉得我要先过去，深入中心点是比较好。他们那边福利应该是通常还不错吧。遇到各种便利啊。Hopefully we can meet these rooks soon. I'm dying to see my books of special. 这是什么时候有一个人？刚刚不是很没用吗？还在比较下层。我看一下，杀掉，杀掉。好险啊，还没叫人。我想那个我的同伴应该可以救了，准备救了。信仰之月下去。应该会有比较好的机会可以让我刺杀。这样我怎么刺杀？快走过去，走过去。没有吃到。A woman has slipped in. Thank you, Miss Evie. 救了一只黑鸭。哇，那只黑鸭该不会很蠢的吧？说人惹怒了吧？我天哪！是白痴吗？哦，我天哪！那个白痴黑鸭都塌啦！ All right, miss, you feeling faint? Get out the fuck out of here!雷队友是雷队友啊，搞什么？有够雷的啊，自己去捣乱啊，弄的。哎，哎，看我的刺药没有成功。
有这么瞎的啦，是不是？把我领地的财宝都带走。这边还是一块领地蓝猫像啊，刚刚都忘记看那个蠢蠢。蓝猫像。这座暴徒帮据点是由重量级斗士冠军利拉古雷佛斯所领导，其所在地点曾是水手及鱼贩时常出入的地方。据说当地的居民对大海赐予一切恩惠深表感激，这是西敏区两大据点之一。烧毁小吉七花跟前行刺杀首领。还好不是小黑鸭，不然又要被雷了。先取得高处，我操，好高啊！太高了，被判定离开。没有办法用一般的，我又落地了，好不容易爬上来的说，啊，如果高处不行的话，我就走地板吧。那个尖兵先把它，那个灯塔兵先把它杀掉。碍眼！哇，对面也有。计划在哪里啊？看到了吗？我在那边。哦，讨厌！这边好容易被注意到。太容易被注意到了。
又来一只。什么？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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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你在开什么屁玩笑？真的假的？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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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一直杀，一直杀，一直杀，一直杀！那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已经把首领杀掉了呢，他还没有判定我失败。那到底是有还是没有？今天宰了一大堆人，我还没去烧那抢劫计划。哪里啊？在这。我不能开枪。我缺怎样？哎哎哎！哇，算了。屋顶。啊！宰杀完毕。那我们成功啊！成功。太混乱了，这里的敌人侦察能力太强。古德费洛酿酒厂，古德费洛酿酒厂，古德费洛绝佳啤酒是城里最受欢迎的啤酒之一，他们位于西敏区的工厂数年前由一位匿名人士收购，并交由西敏区暴徒帮老大利拉古雷佛斯管理。据说这家酿酒厂是透过不法所得及童工来发展茁壮，但实际上没有人敢调查这件事。
因为我爸妈一点都完成了，为什么葛林还没有升到最高？是因为我的达成度没有满不够吗？难进去啊！直接荡到他那个酿酒厂去了。释放有这么高的？那我先出去。把上面的释放掉。隔壁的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要任意发现我。好险好险，我觉得我还是从上面好了，习惯解放空中的时候走上面，走上面比较安全的感觉。